对于咳嗽而言呢，我们一定要找到大鱼际穴啊。大鱼际也非常好找，大家看一下，从大拇指根部，然后到这个手腕部，它们俩的中间画黑点的地方就是大鱼际。那我们平时的时候可以用手先去搓啊，两个大鱼际先去搓啊，搓热大概30次左右，对，给它搓按摩完之后，然后再进行什么？进行点按啊，进行点按。点按怎么点按呢？点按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大拇指去点按啊，大拇指去点按，对，大拇指啊，哎，筷子啊都可以啊，或者是说用点穴的东西都可以点按。对，你经常咳嗽的，哎，然后用这样的去点按，它叫大鱼际穴啊，大鱼际。对，点按，点按10次到15次左右就行。点按的时候有一点胀胀痛痛的啊，对，然后别忘了换另外一只手，另外一只手也是从大拇指根部到手腕它们俩的中间啊，然后一起点按，两只手同样的动作去点按就可以。各种的咳大家收藏好。